好，各位打开这个爱给网的话呢，它这边的话有个什么叫音效，看到吗？音效，好吧？啊，这边的话就有很多给你的啊，比如说交通运输这个嘛，大家看到这边是有一堆那个什么汽车门开放就是这边有很多的，可以吗？那就去点看看，好吧？那它这个有个秒数吧，有些是1秒，有些可能很长，可以吗？那所以就是找看看，我到时候可以选汽车吧，汽车这个，我这边有个汽车也可以哈，就是你自己选哈。它那边是有分那个不同的汽车的声音，好，可以吗？比如假设是野马好了，那这边的话你可以再点某一个哈，假设这个16秒这个好了，好，点到它，那它会播给你听哈，有听到吗？有吗？就这样咚咚咚的声音出来哈，那你就自己慢慢找，你就点一下，有吗？OK，好，就这样一个声音了哈。那或者说有时候，你在看一些电视或是一些电影的话，都是干嘛？都是一些噔噔噔噔，就是一些那种3、4秒那种一个简单音效也可以，可以吗？所以这是找那个汽车声音哈，你可以找那种类似，比如说我再回来一下，你可以找像这种哈，像这种比如说片头音效吧这种，这样的话是有那个很多类型，对不对？好，一样好，假设我选的是呃片头的哈，假设片头这个，好吧？那你就看到这边就有很多了，好吧？那就点一个，好吧？点一个，对吧？就这样一个震撼片头的感觉，这样可以吗？好，所以你就看那个有没有你喜欢的啦，就是点一下，好吧？去听听看。好，那假设我要用这个啦，就按文件下载，它就在抓了，对吗？抓好的话呢，注意到你用那个 Google 浏览器的话，到时候找好的话，你可以去那个开启资料夹显示，好吧？它预设的话会在那个你的文件的下载里面了，好吧？就是这个，好吧？然后我把它放在一起了，啊，比如放在我的那个素材区这边。我们刚刚有个资料夹嘛，对不对？好，都放在一起了，这个，对吧？那进来的话，你再回到你身上，对不对？好，去点2下，找这个音乐进来，对吧？那进来的话，你就再拿进来就对了哈，一样拿到它里面去，是多个音效的。这个的话，你注意到一下，打开之后的话，你这样拉哈，好，那你去播一下下，预设好，音效是不会进去的，先知道一下，好吧？预设是不会进去的，所以这个的话，待会要输出才会看到那个一个感觉出来，这样可以吗？等下再教各位怎么调，所以这样的话就放入音乐素材了，可以吗？好，所以等下就是自己找个简单的几秒钟就好了，好吧？好，来，那这边就是稍微试看看哈。大家注意到一下，如果说你这个网站呢，你要一直下载，一直下载哈，它会请你去注册一个叫 QQ 的账号，对吗？就请各位的话，到时候可以干嘛？登录自己去申请。你只要有 QQ 的账号，就不限任何的限制，这样可以吗？好，我记得好像是载2、3个之后，它就会请你去做登录就对了，这样可以吗？登录就要打 QQ 账号进去哈。所以你要申请的话，这边就有那个注册新账号，你就到时候就可以自己去填你的一些个人资料了，这样可以吗？好，所以这个就是里面的话，那个材料啊，好，基本上它还蛮丰富的哈。那个的话可以参考一下吧，它有一些配乐也有了，好音效也有了，这样可以吗？都帮我们收集好了。那所以后面的话，你可能在做某一些效果的话，就是要搭一下音乐，会比较有感觉，好吧？来，那这个自己找一下。